这是海国岛第一大喜事，甲这众位兄弟联姻志强硬，大家听我恭喜，两边无偌久的时间，上袂到袂使，来甲我生一个外家孙，这毋知要偌好哩啊！哎啊，真正哦，这个这时阵无你同房的所在，安怎有人找我？有啥物代志是毋是啊？进入大道了后，你真好意，小叔你袂使。我想讲，算是见面礼，算见面礼。是啊，哎呀，亲家门风啊，讲什么见面礼、见面礼？来来来，这兄弟陪我饮了无够爽快，你还陪我饮一杯。但是见面礼不得爱笑，如果我杀你，你得哭泣，要不？什么人都没个脾气，一样，就是嗨。